师李英伦。今天我们要做的是披萨。好，刚刚我们已经先把面团先揉好，先去发酵了。那我们大概发酵大概是50分钟。好，那现在面团已经发酵好了。那在这个部分呢，我们大概每一个的话，我们面团分割250克，哈，大概是差不多6寸，6寸7寸大的一个披萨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就先来分割，250克。家里呢，如果有电子秤呢，是比较好操作的哈。那如果没有的话呢，也可以就是看我们烤箱有多大，你也可以就照着你烤箱的大小呢去分割，并没有说一定要几克哈。你做出来的大小符合你的烤箱可以烤就可以了。那我们今天分割的是250克。那你也可以用平均的方式哈，就是不要有剩下面团大的小的。今天这边刚好是250克，有一个稍微少了一点点，那我们会先滚圆哈，我们把它先滚圆，可以这样子，就是把面团旁边的不规则的把它包在下面，好，这样子。我们再稍微桌上再稍微滚一下，让它表面呢比较光滑。稍微包一下啊。